But mama, I'm in love with a criminal, and this type of love isn't rational. 薛阳，你可认罪？ 认啊！哼，你这个人倒挺有意思啊！来啦，星辰。 Smack my ass like the drum. 薛阳，今天不能再让你逃了。小星辰，你还真是锲而不舍，追了我这么久，还是被你找到。 你是何人？为何滥杀无辜？你这个叫什么符？这么厉害？我这个叫无一，也叫同袍。十几天了，玩都玩腻了，今天终于热闹了。薛阳，自你下岐山以来，如今更是虐杀常氏几十条人命，今天定要你认罪不住。 蓝湛，还觉不觉得无聊？哼！蓝湛，你跟他啰嗦什么呀？直接上手不就好了？哎，帮我拿一下。啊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。这是什么？哎 Disgusted. 好玩。哎，你一个名门世家的公子哥，对我一个大男人上下其手，就不怕传出去名声不好听吗？仙友，这认罪嘛，我认。可是伏诛的话，就要看你有没有本事抓我了。你，这个薛阳，年纪虽轻，却劣迹斑斑。 不好意思啊，仙门百家论脸皮厚，我是第二，绝对没有人敢争第一。